我有一件事要拜托你。你说。我有一个小孙女，她叫小水，她什么亲人也没有了。你俩慢点啊，别摔着啊。当家的，给她洗好了，您看看。来，哥哥，让我看看，小水真秀气，是吗？娘，她是谁呀？她呀叫小水姐姐，以后呢要住在我们家里和我们一起过日子了，好不好？嗯，来，小水姐姐，我叫蒙眼书，太好了，我又多了个伴儿了。我们家呀有好多好玩的呢。小水姐姐，你教我写字好吗？嗯，那教我唱歌。